这个鸟人每次发生蜕变，身体的一部分就会被替换成人的器官。面对这个和自己女儿一模一样的非人类，心狠手辣的母亲没有丝毫犹豫，拿起菜刀用力刺去，却被心软的女儿以命换命。屌人也因此完成了最后的蜕变，最后生硬地喊出一声妈妈。这部豆瓣评分6.3的电影《孵化》真实讲述了一个畸形家庭的悲剧。它表面披着温情家庭片的外皮，骨子里却是充斥着怪物、血腥和猎奇的惊悚片。故事开始，讲述了女主小美是个优秀的体操选手，拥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。父亲温文尔雅、体面大方，弟弟聪明伶俐、可爱听话。母亲从花滑运动员退休，现在当起了网红博主，每日都要拍下家庭的温馨时刻，好在朋友圈分享。这天，小美听到异响，刚打开窗户查看情况时，一只乌鸦突然闯了进来。一家人为了抓住它，家里被闹得鸡飞狗跳，花瓶和吊灯也被摔碎。最后，小美用桌布抓住了乌鸦，交到了母亲手中。没想到她为了解气，竟一把将鸟头拧断。小美大惊失色，母亲却跟没事人一样，让她把尸体扔到垃圾桶去。看着乌鸦的尸体，心地善良的小美很是愧疚，驻足良久才盖上桶盖离开。没过多久，家里来了新邻居，看到邻居丽塔养了一条可爱的狗，小美想伸手抱抱它，却不小心被咬伤。晚上，母亲清唱儿歌将弟弟哄睡后，把小美叫到了身旁，一起欣赏她制作的半成品视频。看完，小美指出脚尖没绷直，母亲表示她会剪裁一下，不会看到你的脚。但当听到女儿说起新邻居请求去她家看狗时，她的意思再明显不过。跟着叫声来到森林才找到她，可叫声太烦人，让她不由得起了邪念。乌鸦被爆头后，小美意外从其身下的鸟巢发现了一枚鸟蛋。出于好奇也或者良心的谴责，她没有告诉任何人，把鸟蛋偷偷带到了家里。隔天，小美在学校练习体操，因为不够自信，在最后的翻转出现失误。体育老师提醒她马上要比赛了，若还不会翻转就取消资格。之后，同学相约小美出去玩，可母亲对自己管得太严，再加上最近成绩不理想，她只能婉言拒绝。羡慕地看着同学渐渐远去，一路上小美气冲冲地往家里赶去，可刚回到家，却意外撞见了母亲与修理工出轨。母亲为了圆谎，她表示每个成年人都有一些特殊的朋友，希望女儿能把她当做女生的秘密。尽管小美心知肚明，为了家庭和睦，还是答应了保密。唯一的慰藉就是掏出鸟蛋感伤。第二天，母亲以参加研讨会为由要出差，实际是去修理工家厮混。小美忍不住想告知父亲，可父亲选择活在梦里，一点也不想管。最初把蛋藏在枕头下，小美始终觉得不放心，便剪开布偶熊，把蛋放进了熊肚子。母亲来学校视察女儿，因为自己未能实现体操梦，一直希望女儿替自己实现。可小美天赋有限，一紧张总是出错，同比表现更优秀的女儿唯一的价值就是参赛取得名次，为自己的直播人生争光添彩。原来母亲曾是前途大好的花样滑冰运动员，因为无情的伤病被迫退休，便把梦想强加在了女儿身上。而每次小美心情烦闷时，都会将鸟蛋作为倾诉对象，要么低声倾诉，要么大哭一场。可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鸟蛋随着时间的流逝也在慢慢长大。小美也冥冥中感觉到，她与蛋似乎建立了一种联系，能彼此感受到对方的情绪，甚至心跳声。直到一天夜里，母亲向小美坦白爱上了修理工，还计划再次出差找那个男人厮混。小美忍不住又趴在鸟蛋上大哭起来，这时蛋壳却突然破碎，吓得她急忙躲在了衣柜里，沿着缝隙偷偷查看。没想到鸟蛋竟孵化出了一只丑陋的屌人，不仅毛发稀疏，浑身也满是腥臭的粘液，还时不时发出怪叫声。一开始，屌人比小美还害怕，直接选择了破窗逃走，玻璃碎落一地，害得小美被父亲怪罪了一遍。但在第二天夜晚，屌人却又偷偷折返回来，接着向小美举起被玻璃贯穿的爪子，仿佛是在求救。善良的小美最终选择了帮助他。经过简单的试探，小美发现屌人对自己并没有敌意，似乎是把她当成了母亲。在她眼里，屌人也不过是个刚出生的孩子，便决定收养他。之后，小美偷偷出去买鸟食，发现鸟人挑食不肯吃，就把鸟食塞进嘴里咀嚼，用鸟类独有的反刍方式给它喂饭。发现它身上有股难闻的味道，就趁着家人不在时，把它带到浴缸里去洗澡。
到了晚上，小美睡在床上，尼尔就躺在她的床下睡觉。这时他想到了一首歌，借里面的词给屌人取名阿里。随着相处日久，两人虽不能交流，却无意间产生了一种心灵感应。只是没想到屌人为了报恩，却用近乎野性的方式破坏了他原本平静的生活。隔壁邻居家的狗叫声太吵，小美一觉醒来，发现被阿力啄死的无头狗尸，当即吓得呕吐起来。阿力却将呕吐物当成了奖励。为了屌人不被发现，小美只能把狗尸埋在院子里。没想到一切都被弟弟看到。Matias, tää on se naapurin koira. Tinja hautas sen. Mistä sä ton kaivoit? Se oli Tinja. Tinja tappoi sen. 即便人证物证都有了，父母怎么也不相信有这种怪事。再加上阿力藏得好，房间里也没找到什么蛛丝马迹，便不再追究小美。后来教练告知比赛名额只有一个，要小美和丽塔同台竞争。可因为丽塔体操水平太高，小美根本不是对手。母亲的脸色也顿时变得很难看。Mut hei, sähän oli tosi hyvä. Kiitos. Haluaisit säkin osallistua kisoihin? Joo, jos mä pääsen. Tinjan pitäisi treenata oikein ekstra kovaa, että pärjää sulle. Vai mitä, Tinja? 与此同时，屌人出手了，他在路上袭击了丽塔，把丽塔送进医院，变成残疾人。可诡异的是，在目击者眼里，这两起案件都是小美一人所为。弟弟声称看到了小美半夜出门买狗，丽塔醒来后一看到小美，整个人就突然情绪激动，暴走发狂。这样的表现若被他人看到，凶手是谁已不言而喻。女儿的体操成绩不理想，母亲反复加练，把小美压得喘不过气。屌人感受到小美心里的绝望，便趁夜偷偷摸进母亲的房间，正要下手之际，突然察觉到小美对母亲的依赖，便放了她一条生路。同时，小美也发现了自己为何被怀疑的原因。原来阿力每次成长都会发生蜕变，身上鸟类的器官逐渐退化，再替换成人类的特征。随着五官渐渐清晰起来，小美惊奇地发现阿力竟然和自己长得一模一样，这怎么不令人恐惧？很快，鸟儿就触碰到女孩的底线。为了排解比赛的压力，周末母亲决定带女孩到木工家住2天。在木工家里，她看到了木工老婆的遗腹子，一个可爱的小婴儿。母亲对小婴儿照顾有加，并自称是小婴儿的妈妈。本属于女孩的母爱被夺走，她发自内心的嫉妒。于是鸟儿对小婴儿产生杀意，她拿了个斧子，一步步走向摇篮。讲到这里，不难发现，女孩和鸟儿是一种双生关系，正邪的两面。而且在此期间，鸟儿长出头发，砸掉鸟嘴，充填皮肉，成为女孩的模样。他们的心灵互相连通，就连肉体的伤害也会等同。预知到危险的女孩不惜牺牲比赛，她发生失误摔在了地上。而当小婴儿受到惊吓尖叫，木工跑来时，鸟儿不得不从窗户逃走。比赛的失利让母亲伤透了心。当木工将母女俩扫地出门时，母亲自然要大发雷霆，母女关系也终于走向毁灭。讽刺的是，相较于女儿的怪物朋友，母亲更生气的点居然是输掉的比赛以及流失的粉丝。影片的最后，屌人和母亲围绕着小美展开决战，左右为难的小美再次选择了牺牲自己，来维护家庭的和谐与美满。悲伤的氛围中，屌人彻底完成晋升，化身为崭新的黑化版。母亲见状，毫不意外地转悲为喜，露出一抹似有似无的微笑。或许这才是她心目中强势的完美女儿吧。